好朋友们，私信收到这个鸡腿虾滑脆脆排，虾滑和鸡腿的联手合作，口感是真的好，而且特别简单。看比赛有吃的了，真好。妹子子。哦呀，这不是美好生活吗？今天的这些道理，鸡腿虾滑脆脆排，鸡腿有吧，虾滑有吧，齐活。第一步啊，咱们拿这种去骨的鸡腿啊，如果没有的话，这里先剪一刀，沿着这儿给它剪开，根部给它剪下来就可以了。完整的鸡腿排，虾滑给它抹平，黑胡椒撒上，空气炸锅180度一面来一个10分钟。黑胡椒、盐、番茄酱、清水，大火收汁儿，姜汁来上。